怎么又玩手机？这学你还要不要上了？这能怪我吗？小时候每次我让你陪我玩，你总是扔部手机给我，让我安静下来，你却省心了，我却沉迷手机了。现在你又觉得手机耽误我了，你还有理了？那以前是以前，现在不让你玩手机了，你怎么就不听呢？大林啊，家里没盐了，你出去买点盐吧。好，我这就去，你好好管管他。所以你朋友的档次决定了你的层次，与虎狼同行必有猛兽，与凤凰同飞必有巨鸟。爸爸妈妈只希望你好好学习，通过自己的努力拥有人生不一样的高度。妈妈，谢谢你的开导，我明白了。少年自由少年狂，生死山河挺脊梁，敢将日月再丈量。